探索企鹅世界。欢迎来到我们的视频，今天我们要带你走进神秘的企鹅世界，一起来探索这些可爱生物的秘密。你知道吗？企鹅是南极大陆上唯一的陆地哺乳动物，它们无比勇敢，甚至能在极寒的环境中生活。企鹅的鸟类特性使它们在水下游泳时速度惊人，它们的翅膀就像鱼的鳍，让